2023年4月24日星期一，欢迎收看光明新闻通。今天是开斋节连假的最后一天，许多游子相信已在返回工作岗位路上。根据南北大道公司的推特，今天中午怡保南下方向开始限车龙，车龙停顿在安邦收费站前缓慢前行，反方向北上的车道则显得通畅无阻。随着假期结束，相信许多民众会趁着大道免收费的今天返回工作城市，因此预计车流量会陆续增多，民众促请保持耐心，小心驾驶。来看政坛的最新消息，团结政府上台执政不到半年，网媒今天引述消息报道指，如今传出一个拉拢一批国政国会议员辞职，酝酿政变推翻安华及团结政府的行动。网媒 The Vibes 报道，一些国政议员已被特定关键人物献议，说服他们辞职，再以反对党旗帜上阵补选，参与这个不是生就是死的计划。另一名知道内幕的消息人士则说，被接触及拉拢参与推翻团结政府计划的国政议员，包括十名被指签署法定宣誓书支持穆尤丁的西山穆丁、巫统新邦令金区国会议员拿督斯里哈斯尼、巫统日立务区国会议员拿督斯里加拉鲁丁、马华总会长拿督斯里魏家祥、马华丹戎比爱区国会议员拿督斯里黄日升及国大党署理主席拿督斯里沙拉瓦南。熟知这项计划的消息人士说，拉拢国政议员的计划是由国盟主席丹斯里穆尤丁操刀。无论如何，这项消息未获得证实。消息指出，国盟清楚了解难以说服副首相拿督斯里阿莫扎西控制的国政撤回对安华的支持，毕竟巫统领导层已承诺全力支持安华，并对大肆批评与西盟合作的巫统领袖进行纪律处分，如冻结森波浪区国会议员拿督斯里西山穆丁党籍、开除前卫生部长凯里等。因此国盟只能拉拢数名国政议员过党，再与东马政党成立新政府。若扣除了西盟82席及国政30席议员，国盟不可能达到成立政府的门槛，也就是112名国会议员的支持。因此若国盟要策动政变，必须获得多数名国政议员的支持。无论如何，这项消息是否是空穴来风，至截稿时仍未获得当事人的回应。但大马民主联合阵线 MUDA 秘书阿米拉在得知这篇报道后，立马发文告促请反对党停止游说数名国政议员退党，并在反对党旗帜下再度竞选，以推翻团结政府的举动。阿米拉在社媒推特上指，目前最重要的是稳定的政府，以上举动将导致人民对政治人物失去信心。我们来关心另一则新闻，台湾台北市卫生局星期一公布最新抽查结果，在抽验30件的速食面产品中，赫然发现2件检出残留容易致癌的农药环氧乙烷，分别是在全联抽验到的槟城阿莱白咖喱面及雨林兴业有限公司抽验到的印度蜜特色鸡肉风味汤面，违规产品全面下架销毁。台北市卫生局这一波是在超市、超商、卖场、传统市场、东南亚食品专卖店、一般贩售店或批发进口业者等处抽验30件速食面产品，检验环氧乙烷含量，结果有2件检出残留环氧乙烷不符规定。针对不符规定产品，台湾当局已下令辖内业者立即下架。经追溯案内1件产品来源厂商为外县市，已请所辖卫生局依权责处办。什么是环氧乙烷？环氧乙烷是一种有机化合物，是一种有毒的致癌物质。环氧乙烷以前被用来制造杀菌剂，
由于易染易爆，不易长途运输，因此有强烈的地域性，之后被广泛应用在洗涤、制药、印染等行业，在化工相关产业可作为清洁剂的起始剂。今天的新闻为您播到这，感谢收看。